不是雪，是冰雹。哦呦，好痛！我操，只能前进。早上好呀，朋友们，我是泽尔根。这2天我露营在我身后的亭子里边，这里是川主市，然后步行街桥下面的一个很隐蔽的一个亭子，这里非常安静，因为这2天这边有雷暴天气嘛，然后我在这里安安全全的又度过了2天。离这个亭子200-300米的距离，然后有一个公共厕所，在那里可以打水，然后可以给手机充电。今天我们就将从这里出发，然后驶向我们的美丽草原若尔盖。我以后都可以不用给他弄早饭，他每天都不吃，每天都得哄哄骗骗。最近是你哄哄骗骗他也不吃。我们家的狗一天是喂了几顿呀？反正我们家这个小孩的，我给他一天吃2顿，就是早上1顿，然后晚上1顿。早上他还你看弄好了以后他还不吃，还得哄哄骗骗的，很难将就的。收拾完毕。现在带了1桶水，不知道水往哪里了，很尴尬呀，不知道把它绑在哪里。因为现在上了高原，这个水烧不开嘛，它90度就沸腾了，所以喝瓶装的水是最安全的。这里也可以啊。收拾完毕，我们出发吧。可错了。看吧，就是这些牛马，会来骚扰。还好我那亭子里面可以保护我们的帐篷，不至于被这些牛马给我们破坏掉。现在我们就从川主市出发，继续沿着213公路往大草原的方向走。今天的天气，几分钟前出发的时候都还在下毛毛小雨，现在雨停了。咱们往若尔盖方向，若尔盖、红原、大草原。我的摩托车排量太小了，然后上了高原以后，明显的感觉动力衰减的特别多。有时候1档起步的时候都觉得软弱无力，好冷啊，哈哈哈，特别的冷。从今天开始，我们沿途看到的风光。就是典型的藏族风格风景了，就是藏族风格了。因为这边，你看这儿有一个寺庙，那儿有一个白塔，东北寨。现在这些都是藏族村寨。而且从现在开始，我们也没有好的地方可以露营了，因为前面都是一望无际的大草原了，就没有什么亭子呀这些再给我们遮风避雨了。我们现在就只能风餐露宿，可能在草原搭帐篷。
在藏区最多的就是这种经幡、白塔。实在是太冷了，实在是太冷了。哦，我要把雨衣拿出来套在外面，太冷。抱抱，跳一跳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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给我们贝贝贴张暖宝宝，太冷了，不然把我们小丫头冻住了。修路单边放行。哦，我们现在是在桥上，这一大车压过桥，我都在晃动，太可怕了。提心吊胆，提心吊胆。堵车了，堵车了，堵车了，堵车了！又是单边放行，又是单边放行。我觉得我无论如何都要把车挪到前面去，因为这边小哥哥全是在喷漆的，我戴的头盔，那个漆直接就闻到漆了，太难闻了。哎，拿那么多东西？嗯，那后面在喷漆，前面我倒住，挪到前头来。等得到好久啊，大哥？不，这边好久放我们这边哦。啊？用不到好长时间。哦。你这个水现在跑了吧？好。主要是东西太多了，太重了，我害怕不给人家逛到。好，好。那个大哥叫我穿缝隙穿，往前穿。往前走，主要是我的东西太多了，我怕一不小心把别人的车刮花了，然后造成赔钱。咖喱台，这里有一个观景台，叫咖喱台。我们来爬一下，爬到这个观景台上面去看一看，去看一看。这里是咖喱台，这里有一个湿地，然后这里是黄河的源头之一。这里的海拔是3800米。我们来看一看这里的风景吧。河流是怎么形成的？河流就是这一滩一滩的小水，不断的汇聚在一起，就形成了我们的河流，就形成了我们的大江大河。这里只是黄河的支源啊，一个支线的源头，并不是在黄河的主要源头。黄河的主要源头是在青海。好冷呐！警察都把手插在裤兜里。走了几十公里。就看到这一坨，不知道这是什么地方，然后稍微热闹一点，然后有蒙古包了，
有毡房，有蒙古包。人生不能走回头路呀！但是我发现每次回头张望的时候，从后视镜发现都是最美的时候。看，好多牦牛。我们停下来休息一下，把贝贝放出来玩一玩。实在是太冷了，我的个去！茫茫的戈壁沙漠就是茫茫的戈壁沙漠，茫茫的大草原就是茫茫的大草原，一望无际的大草原。现在知道我为啥出门要用背包把贝贝背在背上了吧？因为我是长途摩旅，要面对各种的自然天气，风霜雨雪。如果你说我把它放在后边，早都冻死了。对吧，臭贝，臭贝贝，你到哪儿去啊？好美的云朵，就像伸手就可以触摸到它们一样。因为我们现在这里的海拔是3800多米。下雨了，下雨了！高原的雨说下就下，也没有地方可以躲雨，只能前进，因为一望无际，啥也没有，不是雪，是冰雹。哦呦，好痛！我操，打的我把头盔掀开，打得我脸好痛！我去，山坡上成群成群的牦牛。其实草原没有你们想的那么的光鲜亮丽，什么碧绿的青草，看吧，这就是真实的草原，全是牛屎、马屎。不过这些屎可以捡来当柴火烧。咱们终于来到了一个稍微大一点的服务区，什么金色钩子服务区。哇，好多风帆。好漂亮哟！我们去风帆那里看一看。我才发现这里好大的转经筒，是风驱动的还是自动行驶？是风驱动还是水驱动？这儿没水啊，风驱动的吗？哇，你看，它转一圈过来就会敲响那个铃铛。金帆这里是一个寺庙，然后现在寺庙是关着门的。再出来的时候，我看到这儿全是空着的房子，然后旁边还有个卫生间，我觉得这里太好了。然后我咨询了一下他们当地的说可以。你住一天无所谓，住。然后这是他们餐饮的，然后我们看一下吧。餐饮的，因为这段时间是没搬走了，没做生意了，可以在这里边搭帐篷。然后我发现旁边还有几个小屋，在小屋里边住。这块小屋有点脏，这块小屋里边还有床，就住在这里吧，因为有个遮风躲雨的地方，实在是太不容易了。简单的打扫一下。开心的很。
高原不能跳，不能跳，这是高原，不能激动。这个屋里竟然有蜜蜂，我去，我勒个去！他也是和我一样寻找避风港的吧？现在云雾散去了，太阳出来了。我们来看一看高原的云朵吧，就像棉花糖一样，特别的漂亮。像不像棉花糖？特别的像棉花糖，对吧？而且就像那种近在咫尺、伸手就可以触摸的那一种。这里天黑的挺晚的，现在已经都6点过了，然后外边还有太阳，太好了。然后我可以不用缺电了。然后咱们现在开始做饭吃吧。今天炒个青椒辣椒炒肉。加入豆瓣酱，加入花椒，加入辣椒，这是我们贝贝的，我给他单独做的。现在是海拔每升高1米，然后人都会更难受一点。我们这里比今天早上出发那里川主市海拔高了600米，所以现在头都有一点点隐隐作痛。上高原呀，一定得就是一步一步的循序渐进的，慢慢适应。不要一下从低海拔带到海拔很高的地方，那样的话就很容易出现高原反应。外边现在天气预报显示是0度左右，然后今天晚上最低温度是-3度，然后还有雨，哇，可能就不是雨吧，是雨夹雪吧。今天我们来到的这个地方是若尔盖草原的。我看一下什么地方？若尔盖草原的巴西镇的江东村，然后过来路上都是一望无际的大草原，除了蒙古包，基本上就和放牧的那些老乡就没有什么人，挺好的。这儿刚好有这么多的闲置的这种房间，然后我们就住了下来，运气太好了。然后接下来的路程可能我们还是在草原上，因为上了草原不是说什么一块草原就完了，因为上了草原以后，方圆几百公里都是草原，都是大草原，所以我们下一站可能还是在草原，但是我们具体的位置是往甘南跑，我们要去甘南的扎尕纳景区，我们要去跑洛克之路。然后马上我们就可以到甘肃了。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因为海拔突然又升高了，脑瓜子疼，因为缺氧，然后头疼。然后我们下一集我们继续征战草原。今天就到这里吧，拜拜，朋友们，对不对？给大家道别，鸟拜拜，看镜头，鸟拜拜。好，拜拜。